观众朋友大好，欢迎收看9月11日公司第2台早起新闻，我是陈淑君。新闻开始来看今仔举行的苹果秋季记者会，公布上新一代的 iPhone， 相关规个手机哦，顶头有3粒镜头，翕相的功能是愈较厉害。手机的介绍嘛比顶一代较少，台湾时间会为9月20号开始卖。有能力1200万像素，120个超广角镜头加广角镜头的双镜头系统。iPhone 11伫台湾时间11号透早正式展示，有6种色水，搭配号称是目前手机内面处理速度上紧的 CPU， 等于比 iPhone XR 加动1点钟，也有暗暝翕相模式，加支援慢动作的自翕模式。This is iPhone 11, the next generation of iPhone, and it is jam-packed with great new capabilities and an incredible new design. We have an amazing dual camera system with an all-new wide camera, 3 times faster in low light. And we have a new ultra-wide camera with 120-degree field of view. iPhone 11公布的介绍是美金699块起，伫台湾上价介绍是24900。过来这 iPhone 11 Pro 加 iPhone 11 Pro Max 有4种色，像这半米7这台后壁有3个镜头，搭配功能正强大，引进翕相新系统。也毋过有人认为伊碰起来镜头破坏伊的外形。第5代 Apple Watch 伊表仔卡有正侪材质会当镜，这边介绍的重点是伊的荧幕会当一直拢光的。Introducing Apple Watch Series 5, featuring an innovative new display that is always on. With previous models of Apple Watch, when you lowered your wrist, the display would go completely dark. But now with Series 5, you'll always be able to see your time and complications. iPhone 3种新机拢会伫咧9月13暗开放有订，9月27日伫台湾开始卖，而且上市的介绍会比前一代小可较强，所以旧款机也会低降价。记者综合报道。最近美国有5个人亲像是直直甲电子烟有关系气病死亡。美国疾病管制局 CDC 呼吁民众伫电子烟的安全性还未确定之前，应该暂时避免使用这种产品哦。CDC 嘛要求业者袂当搁宣传讲电子烟比传统的烟较安全。讲会使倒解烟，或者是危险性较低的电子烟，最近伫咧美国，真侪少年族群拢介意食。市面上已经有几百种电子烟无化装置，不过伊对健康长期的影响却是欠缺科学证明。美国卫生局当局特别警告，电子烟有含尼古丁，可能会食掉咧。那最近美国爆发新鼻的肺病，也怀疑是因为食电子烟造成的。患者大部分是会喘、会嗽、胸坎痛，也有人会吐、会流、有疲劳的症头。美国疾病管制局 CDC 即阵当针对450个个案进行调查，其中215个已经被证实甲食电子烟有关系。全美国最近已经传出5个人死亡。We're here today to announce the first known death of a Los Angeles County resident related to the use of e-cigarettes. Nationally, deaths and lung injuries related to the use of these devices are on the rise. 即阵除了旧金山伫咧6月份已经立法禁止卖电子烟，密西根州顶礼拜3也通过类似的禁令，纽约州也拍算对咧做。即阵纽约州已经掌握41个个案，而且取得部分样本进行分析，发现其中大麻电子烟的样本有含维生素 E 乙酸酯，可能是原因。There has been some evidence that vitamin E acetate, which is used in many of these vaping products, has significant health risks associated with it. 专家指出，维生素 E 乙酸酯通常用来做营养补充品，也会使用来治疗皮肤疾病，会使食落腹肚，也会使抹伫咧皮肤，拢无问题。不过，伊的分子结构可能伫咧输的时阵会危害健康。也有官员指出，维生素 E 乙酸酯的有重特性，可能甲真侪患者讲的呼吸道症头有关系。伫咧纽约州宣布立法禁止卖调味电子烟的时阵，美国疾管署也写批警告全美国电子烟的领头主儿，要求因未使伫咧行销活当中宣传电子烟比一般的烟更较安全。主儿讲，即阵也搁咧看批的内容，会全力配合。记者综合报道。
来关心国内的新闻，屏东已经争取几啊档的高铁，行政院长苏贞昌昨嘛伫屏东宣布，高铁要延伸到屏东哦。目前有4条路线的评估，嘛强调毋是为了选票的拍算。苏贞昌是讲，政府目前有财政的能力来执行。代替屏东到潮州4档重大完成高计划，行政院车站专工去屏东，宣布经过2年评估，高铁确定要起到屏东，第二内厝即块152公顷的大屯农地，就是新的高铁屏东站的预定地。行政院决策，高铁南延屏东。这4条路线，请交通部林部长负责跟可行性评估整个小组，尽快就各个案评估定案。虽然高铁确定要到屏东，毋过伫学者专家的建议之下，铁道局目前规划4个方案。第一个延造方案是伫咧即马有的高铁路线面顶，另外起一个桥头科学园区站到屏东。第2条是拄即马的左营站，经过高雄后眼地区到屏东。第3条是拄左营迁甲代替高雄车头，再个去屏东。第4条是迁甲小港机场，跳过屏东市，直接到屏南的潮州。咱已经灾口正，所以能够剩下1000多亿才税计剩余，所以我今仔讲伫遮大声。行政院嘛评估4条路线优点甲欠点，按照按路线上底行车，干那需要8分钟，毋过无入去高雄的都会区，嘛影响高铁的班次5个月。左营岸是上省钱，毋过会互左营站搁较钱。高雄岸是会当顾着高雄甲屏东发展，毋过经费已经达到1217亿。小港岸是会当发展高雄甲屏南，毋过经费要1500亿，而且沿线会大量来拆厝。交通部表示，4个方案到月底进前会来进行审查，毋过地方对高铁南迁有无共的看法。从屏东到左营也很近啊，而且你拉到屏东来，那高铁不是更慢？对啊，还有人说要拉到恒春，是傻了吗？这种供过于需的政策，就好像是这个屏东机场、恒春机场，现在都成为一个文职机场了。过去屏东县政府甲民间团体拢强烈争取高铁到屏东，毋过嘛有民众无认同，而且佫认为这个时间点宣布是为着明年大选的选票。行政院是强调讲，高铁南迁毋那是为着屏东，嘛有规划屏东到东部，佫有东部铁基路的升级方案。上主要目的是要来去全台高速轨道网。记者综合报道。将对高铁要延伸到屏东，恐惊上少爱500亿预算哦，钱是要为对未来。财政部是表示，会使先动用高铁基金。高铁要伫屏东设站的消息一出来，宜兰县长林姿妙嘛对要求讲，高铁嘛应该爱走宜兰。花莲的观光业者嘛希望讲，东部嘛应该爱有高铁来帮衬观光。高铁确定要延伸到屏东，虽然路线也未定案，不过以相对上低计销的左营案来讲，无含买车经费嘛要554亿，这笔钱要对倒位来？财政部讲会优先动用高铁基金。那么高铁基金通常它如果说基金不足它可以透过举债，这个举债通常都是资产性的债务所以基本上对于整个总预算这边是相对没有多大的一个影响。中央挂保证高铁延到屏东，现建经费无问题。消息一出，宜兰县长林姿妙随跳出来话讲，嘛要争取高铁向东到宜兰。希望苏院长来给我们关心，阮来拍拼希望会当高铁嘛延伸到我们的宜兰县。有评估说延伸至宜兰的部分，那未来有没有可能再继续的往南延伸至花莲这边来？因为花莲毕竟是整个台湾观光立县非常重要的一个县市。花莲观光业者讲，东部交通不方便，不过需求量大。以代替花莲车站为例，一年出入站400到500万人次。认为高铁延伸东部，则更加有经济价值。先前交通部长林佳龙捌讲，无排除评估高铁延伸到宜兰。不过铁道局讲，宜兰要由交通部决定。不过先推动西部高铁、东部快铁串联全岛，东部铁路运输会先用代替提升速度。我们提出了西部高铁、东部快铁。而且南北要串联起来的这个规划，那么往南当然就是高雄延伸到屏东，往北我们希望能够进一步延伸到宜兰。交通学者认为，铁路运输分做基础需求加高阶需求，代替属有基础需求，所以有宽岛的铁路。高铁的旅客是以经济较好的商务甲观光客较济，需要有实际旅运人次。这整条路线其实是东延。
是往东延伸，那照顾的是平北的这一部分。那平南的这个部分，或者是像这个东港林边啊、恒春垦丁这边，其实并不会去使用。他们现在所估计的票箱的一个收入，比如说400亿，但是400亿其实我认为是高估。学者分析，高铁到屏东以地理位置来看，不管是燕巢案、中亚案，也是高雄案，应该敢若算讲是东延，临时南延，所以照顾是北屏东的需求。来往恒春垦丁的旅客，未来恐惊也是伫高雄中亚站盘车，对屏东在地发展无一定有全面帮助。记者综合报道。接来要带观众朋友来看今仔的报纸新闻。自由时报是指出，天下杂志昨公布2019年县市长的施政满意度的调查，第一名是屏东县长潘明安，尾仔3名分别是台北市长郭文地、台中市长罗秀燕、佮高雄市长韩国瑜。再来看中国时报，拜五就是中秋节连续假期，交通部表示，半暝饭点开始到透早5点，国道全线暂停收费。9月13中秋节迄天，应该是国道交通量上高的一日咯，而且开车要去对车电拢会是碰下5倍。再来看联合报新北是指，涉事的警察顶个月伫当地的时阵过世，伊的查某女朋友昨伫脸书po文，希望总统蔡英文会使彻底来检讨警察绩效制度，改善警察安全无碍，对酒驾造成警察伤害判暂停等等的建议。蔡总统嘛伫脸书回应讲，会拍拼，互悲剧莫搁发生。再来看新北市有一名1岁外的查某囡仔，因为得流感送病院，也毋过医护人员所发现讲，伊的身躯有真侪伤哦，恐惊是风拍，去马上通报社会局。警察嘛在调查，医护人员是表示哦，未成年的爸爸妈妈拍囡仔的情形是愈来愈多，希望相关单位爱特别注意。骹手、喙齿甲面拢有真侪空喙。新北市一个1岁4个月大的查某囡仔，3号因为得流感就医检查。结果发现，规身躯真侪所在乌青，敢若遭到家庭暴力。看起来的状况，那个伤势是有大大小小的淤伤，而且淤伤形成的时间看起来是有新旧伤痕，并不是单次就形成的一个情形。目前没有人承认那个是虐打造成的。影片内底爸囝2个人有讲有笑，社会局初步调查，这个囡仔爸母拢20外岁，2人离婚了后，由妈妈处理监护权，并无列入高风险家庭。不过亲戚朋友伫脸书批评，妈妈因为工作性质特殊，暗时交由男朋友照顾。不过这2礼拜，爸爸拢无囡仔消息，一直到3号才通知囡仔人伫病院，也疑似遭受虐待。监护中心讲，囡仔即阵是着紧急安置，警方会调查老母甲同居人是毋是拍囡仔。而家庭暴力事件常常发生，包括今年年初才发生4人的查甫人，啉烧酒了后叫后生去买肉丸，因为无参险就拍囡仔，而引发注意。而护人民长期观察发现，拄做爸母的人甲未成年的爸母拍囡仔的比例是逐年上升，尤其是未成年的爸母拍囡仔的情形，敢若今年头一季就比去年、主年加了3倍。家里面有6岁以下的幼儿的家庭，特别是新手爸妈，或者是说他本身就是一个未成年的小爸妈来讲，这2类都是容易在我们目前的儿少保护的网络当中容易被忽略的一个对象。只要爸母有需求，透过申请，社工就会去大所在访视，提供协助。联合人民强调，未成年的爸母甲拄错爸母的人，大部分是政府较忽视的部分，爱做到事先的预防，才法度减少家庭暴力一再发生。记者综合报道。来看前检察官林俊佑，之前伫花莲地检署做检察官，因为怀疑家己的查囝互同学霸凌，利用家己的身份带警察去幼稚园办案。后来伊嘛互检察院弹劾免职，花莲地方法院暂时以恐吓危险罪判林俊佑拘役40天。林俊佑伫去年怀疑查囝伫幼儿园互同学欺负，带2个警察到幼稚园去调查问一个问囡仔，嘛恐吓院长。花莲地方法院表示，林俊佑犯着恐吓危害安全罪，嘛影响着人民对司法的信赖，佮加上林俊佑无要承认犯罪，态度嘛真歹，所以判伊拘役40天。再来看，疾管署公布今年国内头一站规个家庭伫国外得骨光病感染案例
即口罩4个人去缅甸佚佗，9月初转来到台湾，老爸伫机场检查得着天9日，妈妈甲2个查囝是得着屈公病，即款事是提醒哦，出国民众出国去佚佗，爱特别注意网糖的问题。国内出现今年第一件屈公病家庭捐助案例，是北部一口罩4个人今年6月份去缅甸探亲，还有旅游。9月初转来台湾时阵，50多岁爸爸因为发烧，伫机场检疫站去互查落来，天9日体检是阳性，去病院了后，确诊是境外刷入来天9日。其他做回去的人虽然无症头，毋过经过追踪采检了后，妈妈甲4岁、6岁查囝3个人拢确诊屈公病。照检验结果来判断，3个人拢是伫咧缅甸去互感染，而且4岁查某囝嘛变做今年屈公病，2岁上细汉的病例。有一些会伴随就是头痛，然后呕吐或皮肤出疹的这个状况。不过还是有3%，那甚至说最多是有大概30%的人呢，可能感染屈公病之后没有就是临床的症状。唔但爱预防天9日屈公病，嘛爱预防流感。最近各级学校小连续来开学，热人流感的疫情嘛继续伫拖。顶礼拜国内类流感门诊急诊的就诊人数达到78000多人，比前一礼拜关闭4.6%。学校流感捐助案件有12件，分别是国校5件、国中4件，还有幼儿园3件。疾管署表示，目前社区流行的病毒上主要是以 A 型 H1N1 为主，毋过到今年寒人的流感季，可能转变做 A 型 H3N2 还是 B 型。世界卫生组织所公布的这个流感疫苗株延后1个月，但是它也有更换了这个里头的 H1N1 跟 H3N2 的这2种疫苗株，可以在这个11月15号以后呢，按照我们的规定呢，分批梯次来接种这个公费流感疫苗。疾管署强调讲，今年世界卫生组织较慢公布流感疫苗选择的决定，所以嘛造成疫苗制造生产还有供货时间来前。因为安尼，今年4价公费的流感疫苗会伫10月15分配来开始。第一波优先来做的对象是伫国校到高中的学生，还有医术人员，而且嘛鼓励民众家己自费来注疫苗，会当保护家己嘛保护厝内的人。记者综合报道。再来看天气的变化，今仔日明仔载2天天气拢真稳定，连做伙来看详细的分图。受到太平洋高压影响，台湾各地佮澎湖、金门大部分拢是多云好天的天气。马祖、基隆北海岸东半部地区佮南部会有一寡短暂阵雨。伫温度方面日时的温度会真悬，各地温度大约是32度到35度。另外，大家上关心的中秋节3天的连续假期，天气敢会好？以目前的天气预报的资料来看，中秋节迄天，台湾附近吹的是较热的东北风，因方面的基隆北海岸、北部山区佮东北部地区，云会较济淡薄啊。云若是散开，就有机会会使看到月亮。西半部看到月亮的几率会较悬，也毋过嘛是爱注意哦。菲律宾东方海面有一个热带性的低气压，有机会发展成风台哦，敢会去影响到中秋节连续假期的天气，目前阁需要观察。来看日本受到风台发射影响，已经造成2个人死亡，61个人受伤，目前阁有60多万户的徛家停电哦。伫伊巴拉区赤城县的原子能研究中心，嘛传出有识别大气，有气象专家是分析讲，因为海水的温度是愈来愈悬，所以嘛造成风台威力嘛愈来愈大。并且Amazon、Apple 这些科技大公司，因为乱用个人资料，等下接受政府的调查，初到就有真侪州的检察官员伫华府宣布，要针对Google网络广告市场独占的情形来做调查。真侪州检察体系最高官员初到伫美国最高法院头前召开记者会，宣布要对 Google 进行反高占的调查。因警告 Google 这个找物件网页的偷叫，可能当地威胁竞争对手，还有消费者。而且对 Google 找出来结果排列，还有使用者的个人资料的保护，表达因的关心。There's no question that Google is the market dominant player when it comes to internet search, with nearly 90% of a share. And there's nothing wrong with being the dominant player if it's done fairly. That's what our investigation intends to uncover and reveal, whether Google has played by the rules and acted fairly. There's a fine line sometimes between aggressive business practices and illegal ones. Usually the line is very clear. And again, our investigation will determine whether Google has crossed that line. 市场研究公司 eMarketer 的资料表示 ，Google 伫美国所谓广告市场的市占率超是38%，
差不多是480亿美金，人民币以22%排伫后壁。啊，毋过最近这几年 ，Google 的市占率若像有减少的状况，亚马逊的广告量颠倒是比伊搁较大。Google 和媒体问到上新的司法调查的时阵，用顶礼拜公布的声明来做回应，强调讲公司一直以来追求创新的过程，而且表示针对因的批评嘛，毋是啥物新奇的代志。佮讲伊一直拢有甲监管机关有建设性的合作，未来嘛是共款会继续安尼做。而且毋是干那 Google、人民册、亚马逊、苹果这寡科技业的大企业，最近嘛拢因为滥散用个人资料、破坏竞争等等的嫌疑去互调查。受到这寡消息的影响，采购美国股市科技类纳斯达克指数收盘的时阵是有落一寡。记者综合报道。来看中国阿里巴巴集团的头人马云，昨是伊的生日，也是集团成立20周年。伊选举即天，甲伊的职务交接予集团的执行长张勇。未来马云会继续来担任董事会成员。最后一天上班，马云穿简单的休闲装，悄悄行入阿里巴巴滨江园区。中国的社群网络陆续传出同事夹道欢呼、甲迎接的画面。正是底下火线的这天，是马云55岁生日，嘛是阿里巴巴集团成立的20周年。这20档正是中国网络产业对澎湖走向百花齐放的演进史。马云自本是英文老师，1995年创立中国黄业，帮企业做网站，第3档内赚到500万人民币第1桶金。1999年9月7日，伊和18路汉创业同伴，伫杭州成立电子商务平台阿里巴巴，专门做国内外批发贸易。隔2年得到软体银行孙正义投资，一步一步发展做网络帝国，彻底改写中国内地的电子商务甲购物方式。2003年成立的淘宝网，伫几档内就拍败美国电商网站eBay，按过无法度杜绝风波，嘛互淘宝接到国际精品集团的官司。为着要解决网络交易的生成障碍，阿里巴巴推出支付宝，了后佫推出天猫、阿里云、高下金服，旗下12间公司掌握了商业、金流甲大数据。2014年9月，阿里巴巴去美国纽约证交所上市，马云以195亿美金的身价变成是中国首富，集团市值更加超过4600亿美金。中国官方这几年开始收安对民间金流服务的控制，马云嘛伫咧去年9月7日宣布，一档后交棒，即马讲会到做会到。啊，毋过马云未来嘛是阿里巴巴集团的董事会成员，一直到2020年度股东大会，伊会继续担任阿里巴巴永久的合股人。马云顶个月底捌讲，我无做阿里巴巴董事长，绝对无登记是我来创业咯，绝对无登记退休。世界遐尔美好，咱家去做一寡，加舞一寡，加看一个，安尼真好。记者综合报道。法国真出名的白龙风哦，最近是发生真侪奇奇怪怪的爬山行为，有人带狗仔做伙去爬山，结果狗仔受伤哦，佮有人乌白等大型的运动器材伫山顶。当地市长特别配合法国总统马克宏投诉，希望会使加强管理。法国真有名的登山景点白龙峰风景真水，每年吸引超过25000名登山客。虽然为当地带来观光收益，但佫有一寡登山客喊过行为，互居民真不满。进行着纪录片针对白龙峰人伤多、真侪乱象的沙姆尼奇市长菲勒克斯，最近就社会甲法国总统马克宏投，讲有一位英国突击队的警队员，竟然是甲骨传机扛到山顶去表演。不过翕刷了，所讲已经无气力甲机器搬来，就直接等伫咧海拔4000外公尺的登山厝内面。也讲一位德国的登山客，无顾着警队的警告，坚持要甲伊的狗带上山，讲会伫咧登山顶进前甲狗留伫咧避难所，结果煞伫咧半暝偷偷甲伊的狗带去咧山顶。虽然狗平安倒转来，不过伊的脚镣顶头拢是血裂，也有人甲小飞机直接开到山顶，降落伫咧管制区内。因为这个喊过行为常常发生，菲勒克斯要求马克宏赶紧立法来处罚这个奥客，让白龙峰恢复平静。另外，白龙峰也因为气候变迁的影响，造成登山危险性增悬。目前，法国当局已经采取初步措施来管制登山客，主要是有有指定的避难所，确定了才能上山。巡山警队也加强巡逻。记者综合报道。再来看2020世界杯卡球赛要伫卡达举办，因为天气实在上过热，为了降温哦，当地政府伫卡达的市中心提到令铺会使降低温度的材料，所以地面的温度会使降6度到10度。
插最蓝色的车路看起来真消暑，这确实是会当降温。反射紫外线的特殊车路是伫波斯湾的边啊，气候不哩啊热，亲像沙漠同款的卡达，热天的温度达到-50度遐悬。因为自控世界卡球比赛就要伫遮举办，当局为着要降低气温，除了准备种大量的食物，前几天伫首都卡达的市中心建造这条200公尺长、含着会当降温材质的蓝色车路。It's uncomfortable and makes the occupancy for pedestrians and people outside and that sort of outdoor living much more difficult to achieve in Doha than in other cities. 车路边有设地面的导针，比较点仔加路和蓝色车路的温度，会当看到蓝色车路确实是有降温的效果，比黑色的点仔加路减少6度。当局会测试18个月，若是一直有降温的效果，会铺搁较侪条蓝色车路。That won't occur in every instance, but certainly if you combined all of those measures together, you are certainly going to create much more comfortable external spaces. 卡达是全球碳排放量上悬的国家之一，空气污染的问题嘛真严重。专家表示，地表温度降低会当减少污染物的产生。气候同款拢真热，佮大潮的美国洛杉矶，2015年就开始类似的计划，合作 Cool Seal， 将当地一个社区铺做会当降低温度的白色道路。地面的温度嘛成功降低差不多-40度。记者综合报道。HBO 之前有一出以车诺比核灾来描写的故事，翕曝加远，真受到欢迎，也为伫乌克兰的核灾禁区带来真侪观光的人潮。也毋过当地导游嘛发现讲，真侪观光客来到遮，只是想要翕相做纪念，根本是对当地历史一点仔兴趣嘛无。阁有人偷摕禁区内面的物件去网络顶头卖，实在是真离谱。穿白色防止辐射的衫，伫咧车诺比已经去互圆形厝尾顶扛起来的核灾现场翕相，所落来到附近的城镇普里皮亚特参观已经澎远的游乐园、海拿也有赛车。1986年4月26日，车诺比核电厂4号核反应炉爆炸，释放出来的放射性物质是二战时期广岛原子弹爆炸的400倍以上，20万居民去互撤离，方圆30公里去互为做是辐射禁区。专家估计，当地需要等到900年了后，才有法度搁再带人。不过，为2011年开始，车诺比市周围的地区开始开放观光。今年也搁因为 HBO 核爆家园的影集撑起来，游客等等愈来愈多。估计今年游客会为去年72000人增做10万人。负责导览的导游发现，真侪来遮观光的游客，敢若顾找戏剧内面的场景翕相，并无想要了解这场历史上上界严重的核能灾害。Модно просто съездить в Чернобыльскую зону и сделать фотографию на фоне какого-то известного места, чтобы подтвердить свое нахождение здесь. 拄就任的乌克兰总统泽连斯基7月份的时，更加下令把车诺比打造为观光景点。有一个业者甚至杀出告白的行程，转忽略当地的教育意义。Поїздки в зону відчуження стали масовими. І якщо раніше в зону приїжджали люди, яким потрібна була інформація, то зараз приїжджають люди за враженнями. В першу чергу за враженнями. 伫咧车诺比的游客中心，抑阁发现有网红来到核灾地点翕清凉的相片，甚至有人偷偷把禁火物品摕走，当作是纪念品，或者是摕到网络去卖。这行为拢互车诺比观光失去资本期待的教育意义。记者综合报道。过来政治的新闻来看，顶礼拜日，前总统马英九受邀请出席国民党总统参选人韩国瑜伫新北市的造势大会哦，历史还未煞就互请落台。事后韩国瑜有敲电话会室内，将两个人再度出席党部的活动。马英九是提前到会场10分钟就先离开，甲韩国瑜两个人并无见到面。等一下，韩市长说要来了。前总统马英九出席国民党台北市党部初十暗时的活动，伫咧尾暗6点外就提早到场，致辞完就随离开。过袂偌久，国民党总统参选人韩国瑜也到位。昨两个人共场煞无用共台，引发外界联想，是毋是两个人的心结还未透开？因为初八马英九受邀请出席韩国瑜伫咧新北的造势晚会，结果致辞时去互请落台。吴敦义经出面斗讲话，表示团结无一定爱见面。马总统呢也没有跟韩市长碰到面，这样国民党要怎么团结？团结不一定碰面啊，只要同心协力就团结了嘛。马前总统是最重要的团结的分子。他一定会一心一德，全力帮助我们
韩国瑜候选人当选总统。另外，面对郭台铭将有可能参选，吴敦义表示支持国民党唯一提名的参选人，总讲郭台铭一早出来选，就以党纪处分。你要违背党的纪律去竞选，违纪竞选，那就是有处分啊。是安怎马英九这么紧就离开？马英九的办公室解说，因为车站资本的行程就已经排满，昨是专工半时间来现场，人潮伤过济，无拄到，相信未来也是有机会见面。记者综合报道。鸿海创办人郭台铭今仔早起6点，甲台北市长郭文德做伙到新地城隍庙去拜拜。针对什么时阵宣布参选，郭台铭嘛是无讲。另外媒体嘛问郭文德敢会去做郭台铭竞选的总干事，郭文德是讲，蔡壁如应该会去斗3工。要当他总干事是吗？蔡壁如应该会去帮忙的，总干事在讲吧。其实我跟你讲哦，很多东西又没是说顺其自然这样子，顺其自然的，但是也要尽力的。他的乐评有写莫忘未果，莫忘初衷，莫忘初衷，莫忘初衷。这是一个讯号吗？我还没拿到月饼，等下看看再讲。好了，这最后一题。市长，为什么王金平院长没有来呢？没有，这个大概他是讲，这个是，不，我们这个其实是昨天晚上才临时约的，所以刚好是过程是，他本来是后天要来拜访，我说这个时间有时候时间巧一点。没有了，你准备没有了？会有。那所以郭董有跟你说几号要参选吗？郭甲郭两个人伫8月23做伙出面了，今仔再度联手，将两个人的幕僚去中选会了解连署参选的代志。将郭文德甲郭台铭就约好今仔的这个行程，也毋过郭台铭嘛是无讲什么时阵要宣布参选哦。另外，郭台铭伫电影今仔早起公布要送予郭文德爸母的月饼，内面有写着莫忘初衷，唔通袂记这一开始为国为民。也毋过郭文德是表示哦，伊到目前是个还未看到。好，来，我们一起往后退，好不好？2020的大选哦，昨下晡郭阁王三边的幕僚去拜访中选会，了解连署的办法。台北市政府的顾问蔡壁如是表示，应该会是郭台铭参选总统，郭文德会全力来支持。中秋，这没有问题啊，没有问题。2020总统大选，郭国王中秋期间愈来愈有影。7月1晡3点，三方幕僚雄雄去中选会，问总统选举连署详细内容。台北市政府顾问蔡壁如表示，应该是由郭台铭担任总统参选人，若是有需要，郭文德会担任竞选总干事的角色。要扮演什么样的角色？全力支持辅选的角色。幕僚该做的事情就把这些事情都准备好，那决定还是这个郭台铭先生的事。郭国的幕僚表示，总统人数若是申请过关，19就会当展开人数。郭国王合作革命的态势用要确定。根据澎湖上新的民调，郭国人民由郭台铭出马参选，支持度远远输给蔡英文甲韩国瑜。郭国王合作支持度极度下降。郭民德讲顺其自然，条件嘛无效。郭办是表示郭台铭嘛天人交战。从头到尾没有宣布要选他20几趴，这也蛮厉害的。就说顺其自然啊，就是说。急也没有用嘛，你总要让他塞卡得起，心理上能够准备好。你没有，你赶鸭子上架也没有用处啊。郭台铭先生相信也都是天人交战的，因为我们一再强调说，要做任何的决定，真的没有这么简单。郭台铭参选，敢若是非做不可。有一名国民党一个律师林献堂去台北地院送赠自首郭台铭，牵涉到刑事诈欺和背信，认为郭台铭发动参选总统，造成党员身心伤害，求偿100亿。郭办表示，未来可会有更加侪这款人，希望大家看好清楚。记者综合报道。行政长苏贞昌宣布高铁要做到屏东，总统蔡英文伫昨下晡嘛表示讲，高铁向屏东延伸是国土整体规划问题哦，拍通台湾东西部的交通。另外，蔡英文昨嘛去到桃园市查国军，嘛到新店河口主持国军营区所写挂牌典礼。开到摇兴建的陆军营舍月上楼，7日早起举行落成典礼，总统蔡英文亲身去现场剪彩。为着要提升官兵大的生活品质，国防部伫蔡英文指示之下成立新安专案，完成新的现代化营舍，要让官兵有等于厝里的感觉。
我视察过很多的营区，很多的设施确实是相当的老旧。去参访了逢甲大学的宿舍，改建得非常的舒适新颖。悦享楼，国军的营舍改建的成果一点都不逊色，甚至还更好。和过去总铺的房间空间不同款的是，外双楼分做2人房甲4人房，有冷气空调、独立的下间啊设施，每一位官士兵有一床、一桌、一趟式的空间，会当容纳上千名官兵进驻使用。行安全安备看做是蔡英文军事改革的成效指标。在交通建设方面，行政院长苏贞昌正式宣布高铁将要延长到屏东，以高速铁路网提升台湾竞争力。说好外界这期是选前进去买票。我们在台湾的西岸的。这个高铁系统跟东岸的快铁系统我们可以整合起来，对我们台湾打通这个任督二脉是非常重要的。2020大选愈来愈接近，拼建设嘛爱拼选举。高雄市长韩国瑜前几天到批评香港立法会蔡英文刷地用反送中议题的报会。总统呢也应该替人民表达我们的关心跟关切大概只有国民党把它当作选举的议题在看嘛。我想现任的市长们，包括郑文灿都应该要以这个市政来影响。香港反送中继续在发展，世界拢真关心，嘛意外变成拿着总统选举隔空过招的新战场。记者综合报道。来看保育类的动物，菱角鸟过去的数量无到50只。台南关田生态教育园区第19年来拍拼保育，将农地改为人工的湿地，到今年已经有1000多只了。有面内底一个有白色、黑色、黄色3色色水菱角鸟，行伫咧菱角产面顶，看起来真高雅，佮用号做菱坡先祖。虽然年进前总共的数量无到30只，啊，毋过到今年已经成长到1024只。19年以来，真注心伫保育的台南关田生态教育园区，种菱角无除农药，就是希望互菱角鸟一个健康的环境。我比较期待的是，就是当外面都出事情的时候，至少还有一块。健康跟安全的环境给他。会当互菱角鸟数量成长真侪原因，还有附近愿意配合友善耕作的农民。农民林边火无除农药，啊，毋过伊嘛讲嘛是爱甲隔壁产的农民来加参详，这会当避免农药会无细枝出骨来。另外，伊该对抗腐朽类还有水面的危害。像迄个棉花、棉絮也阻碍迄个菱角的生长。那种海绵宝宝。根本没有办法处理。关田菱角鸟嘛捌因为无细枝食到有毒的刺仔，转来一体死亡。这会互更较侪地方的人士开始有保育菱角鸟的意识。纪录片题材伦理记录台南在地团体甲农民是安怎一路以来拍拼创造一个无毒的友善环境，保护菱角鸟的栖地。记者综合报道。再来看嘉义梅山的太平分推开幕要2年，也毋过合作社是统计，游客人数却比去年减少了30万人次，认为应该是天气影响，人才会变少。阿里山风景管理处处长和太平船长做伙颁蜡烛，庆祝太平分推特别满2周年。太平社区产业合作社专工举行摄影展和成功野餐等系列活动，希望会当带动观光的人来。因为附近的店家表示，平常时观光的人有较下降，只敢假日才有人。它可能是我们这边衔接的景点不够，来这边只走一个云梯，只走一个步道，似乎没办法留住客人。游客在动线上。有时候甚至不知道有老街这个地方，所以他们来的时候会觉得说，云梯走完，他们就不知道要去到哪里了。因为很多游客好像都是当天来回，然后在云梯好像只有1个小时，我觉得好像这周边还蛮多可以逛的，对，所以我们昨天就来，就住1个晚上。全台湾各地陆续起不少太空农道，太平分推2017年启用了后，在2018年11月，将管理权转交予太平社区产业合作社管理。阿里山风景管理处希望借由在地创新的经营，和地区影响发展，也和太平分推有特色。初期他没有进到老街，或者不够深入，他发现很好用，很多都会用家族旅游，会用度假，会用团体的活动来做小众旅行。
不过有业者嘛表示，高一个景点互游客失去新鲜感，营业的业绩下降3成至5成，而且伫社区经营的情形之下，有时阵阁有资源分配了无平均的问题。敢若希望除了举办活动之外，嘛要对整个观光主体进行整体规划，要互太平分推变成一间性的观光景点。记者综合报道。中秋节要到咯，西螺婚龄西螺农会家政班哦，就邀请志刚妈妈来做一款乐卡饼哦，互弱势家庭、跟社区的士大人来，互因大家食了健康，嘛会使感受到社会温暖。机器真无用，直直胖，这是西螺电动会家政班和社区妈妈的爱心。这款叫做千赞城小姐的饼，是为着8月节送予弱势家庭和家己大的老大人，会当食了健康，感受温暖。我们是要送到各个社区，还有一些弱势的家庭。我们的饼皮是使用我们的米谷粉，有蓬莱米粉，大概1半的蓬莱米粉，再加上我们的低筋面粉、高筋面粉。然后我们的内馅是，我们是奶黄馅，我们使用白豆沙、绿豆沙，还有我们的炼乳，还有披萨丝，还有咸蛋黄提味。然后最后我们加了一小块的麻糬。和一般的月饼比起来，因为内底包的物件较侪，除了爱注意放料的时间，外面的皮嘛落真侪功夫，尤其佮加米果粉、麻糬等等的材料，就是希望伫中秋节嘛会当食到无同款的口味。我们就是第一次擀剪完之后，然后再从第一颗再擀剪第2次，然后第2次再擀剪完之后，我们才来把它做那个压平、擀盐，然后包馅的动作。那它这样子的话做起来形才会漂亮。这款饼用的材料真实在，有加麻糬、cheese， 佮有绿豆沙等等的食材，外口酥酥，内底软软，食起来感觉真粗糙。虽然讲是真费工，不过会当做爱心，志工嘛拢真欢喜。感觉真心情真快乐。这种心情是真本真料的，嘿，拢无人风雨这。透过这个课程，唔但志工会当学到做新点心的方法，嘛会当把这份快乐和温暖传出去，让大家快乐过中秋。记者综合报道。果粽是愈来愈少人会晓做，西螺农会就用西螺糯米来包香菇等等的材料，外面哦，佮混苦豆粉，半咸甜的口味哦，互大家拢大家食饿了。这果粽的皮是 Q， 内底包的鸭有香菇，也阁有生过的挂菜，又阁被互人叫做菜蚵，规个是香公公，这是西螺在地人拢知影的好口味。家家户若要拄着年这时啊，拢会做的一个果粽，当然有讲做叫做脆粽，咱用着这个糯米吼来下做米浆了后，来甲底哦打，吼，然后来甲做这个咱古早味的这个脆粽。菜粽的外皮是用西螺在地的糯米来去软的，因为现代人注重健康，所以食较正。西螺农会特别研发新的口味，做咸甜的素食果粽。啊，要白粽进前，就搁爱先过土豆粉。咱米粽咱拢白较杂嘛，啊，这果粽咱就白较烂，互伊吼会阁有生长的空间。因为我有黏条，人一般是拢酥油，但是酥油我感觉嘛是会黏，所以我有炼土豆腐，有搁用者咱的烘焙纸啦，安尼有可能会比款的搁较好啦，较袂黏啦。为款料包鸭、白粽，唔拿了时搁了工，西螺在地好口味，希望传承予家政班的民众，将这项好手艺继续传承落去。记者综合报道。这几年来，宣传讲会使提升的能量饮料是真多。有基金会调查就发现哦，市面上有24种这款的饮料，拢是真甜，佮有真侪糖，内面佮有加啡因哦。少年人若是啉上过侪，恐会去影响到大脑的发育。最近这几年以来，提神饮料变做台湾饮料市场真受欢迎的物件，无论是便利商店还是大卖场，拢会当买到，而且还有真侪免费试饮的活动，想要来抢少年族群的市场。啊，毋过当时基金会上新的调查发现，市场面顶会当买到24种提神饮料，每一种拢有咖啡因甲糖分。青少年若是啉伤济，可能会影响脑的发育，造成心肝头皮泡菜、注意力无集中等等的症头，可能会影响到他们脑部跟智力的发育，那也有可能会让他们的睡眠品质不佳。
加，那造成说可能白天的时候上课的时候精神不济，或者是注意力不集中等等的情况。当时基金会调查显示，有6成少年族群拢捌啉过，是安怎要啉就伊想要啉就啉的比例上悬，有4成1。第二是表面讲的时阵来啉，有3成6。进一步来分析提神饮料的成分，发现有11种的糖分伤过悬，若是啉一罐，就超过儿童青少年每一天建议的量。另外有4种咖啡因伤悬，若是啉一罐，就超过100毫克，比加拿大建议儿童青少年每一天建议的100毫克以下更较悬。希望是要提供给像小孩子、儿童的话，是包括像100%的蔬菜汁啦、果汁还有鲜乳。民间团体建议政府要照国外制定儿童青少年的咖啡因建议量，而且立法来禁止卖提神饮料给无满16岁青少年。对这件代志，卫福部国健署表示，已经甲教育部来合作，袂予有糖甲咖啡因的饮料入来学校内底卖，未来参考国外做法研议标准。记者综合报道。行政院会打算要伫明年10月份开始换新的数位身份证，也毋过有民间团体是认为内政部还未完成规划，就先招标厂商来印卡片哦。伊嘛向监察院来订正，要求爱调查。到明年10月份开始，内政部预计要小连续来换新版的数位身份证，来取代即卖的纸本身份证。毋过贷款会指出，照内政部的时间，应该是9月底10月初爱公布规划案的成果。结果6月份已经甲印数位身份证的案件发包出去，无甲社会大众来讨论的空间。那是一个33亿的案子，有关全民权益的事情的一个政策，我们希望它至少应该要召开，譬如听证会或。再更退而求其次，公听会至少应该是非常需要的。但是现在，内政部在最近这半年来，基本上完全没有做这样的动作。除了甲社会讨论的空间无够以外，还有学者指出，台湾虽然有个资法甲户籍法，毋过相关的规范还有真侪无清楚的所在。譬如讲，户籍法无确定的规范来限制身份证伫公司领域的使用范围，还有因的条件。肉眼不可检视，而且可以复写的方式记载个人资料在晶片上，就开启了暗地给人做记号的功能，铺展了之后大规模监视活动的一个途径。贷款会呼吁内政部赶紧公开规划报告，让民主参与的定数较完整嘞，而且嘛向监察院来订正，请求调查讲敢是有定数的问题。内政部是发表声明驳回，数位身份证甲纸本的身份证同款，敢若有人物身份的用途，而且卡片的资料佫较少，预防假的功能是佫较悬。整片资料会经过加密的保护，爱民用同意拍读出的号码，也是暗号才会当使用。若是有路的规划报告，伫审查修正完成了后，嘛会找时间来对外公开。记者综合报道。为了避免民众伫路口冲红灯正外等等违规的行为，高雄市警察局全国头一个伫路口装违规监测系统哦，会使自动来判断违规的行为。目前这个月先宣导哦，后个月开始就会开罚单咯。等未付车顶驾驶甲奥多摆骑去哩人行道，当场去互警察查落来。这个路口伫咧高雄台中一路，因为车真多，去年当地就有57件交通事故，和前几年比起来增加1倍。因为安尼，市府警察局伫咧现场装全国头一个导向违规监测系统。一年的车祸数高达57件，所以我们决定在这个路口设置多项违规监测系统的一个科技执法，闯红灯。红灯左转、右转、逆向行驶、违规定2段式左转，还有违规行驶人行道这5项违规行为我们会来加以监测跟举发。警方表示，这项系统会当测到奥多摆弄红灯，无照规定2段倒弯、违规徛咧人行道这违规的行为。这套系统大约需要250万，未来扩大是咧专是容易发生事故的路口。骑那个人行道上来，或者骑那慢车道，红灯右转，引起很多的车祸。政府怎么做我们就怎么遵守就好了。很多东西要试运之后才知道说到底好跟不好在哪里。装这套系统，民众大部分拢认同，不过无人质疑车牌辨识的正确度，也有加期间未故障的疑虑。警方回应讲，系统要装进前已经试真侪摆，未有使用的问题。车牌若是看未清楚，也未开发，目前先宣导1个月，将会伫10月初1正式开发。记者王友婷、陈显坤高雄报道。
来看台中丰原的三明册局哦，已经开41年，因为做出的还有到期，嘛因为经营真困难，所以决定要关起来哦。也即讲实体册店受到网络影响是真大，所以经营是非常的困难。伫册店的角度，一位女性读者点点咧看册，嘛找找到伊少年时的记忆。小孩子长大了，他们都是在准备联考方面的书籍，就比较少来这边买了。现在小孩子长大了，我才有自己的时间来这边。搁咧读册的时阵，彭女士来这买参考书，嘛伫遮看真侪真有名的小说。少年的岁月伴着书香，有笑有目屎。另外一个角度是甲少年的面容同款是来找梦，但是已经接的是实体册店的结束营业。因为现在有很多就是手机上面的电子书。然后，可是我还是喜欢就是拿到书本这样读的感觉。小时候都会跟爸妈去书局，对，然后就真的还蛮多间都倒闭。听到册店要关门啊，册店内人客比过去较侪，有人来捡便宜，有人来找宝，嘛有人来找记忆。伫台中市丰原区中正路上的火车头上款，三明册店伫咧行向第41档的时阵要结束。业者指出，网络世代之下的独立册店，实体店面已经行袂落去。大家都在网络买书啊，对，而且我们如果是开放式的书籍，大家可以看完就走了。对啊，所以就文具也是很竞争啊。台中市丰原区三明册店早期专门咧卖党外杂志、台湾本土作家、社会文史批判专论的册，嘛支持党外运动。经营者是民进党新系的地方重量级人物李金祥，伊唔愿意伫媒体头前见光，但是店内本土的册，点点啊展示伫册店的坚持。伫关门了后，留互地方上的是捌有的美好和满满的回忆。记者综合报道。台北市的信义区拢是百货公司个办公大楼，伫遮有一个已经成立3年的聚乐帮社团，因透过游戏个社区营造，要互大家知影信义区除了真热闹，嘛有真珍贵个趣味的老文化。聚乐帮成立3年，驻点伫信义区，创办人吴阿宪、林志玉用社会设计方法结合游戏甲议题，推出几落款实景游戏。互人看到信义区稳重版的历史甲风景。阮这个聚乐帮上大的目标就是想讲，爱将这个大家变做所谓的这个创意公民。什么叫做创意公民？就是讲大家拢会当用大家的方法，大家的创意，去将这个伊身躯边的代志，也是人，变做较好。伊会当去做一寡工课，去互这个社会变较好。吴阿宪新需要熬观察，聚乐帮每一款游戏的卡本拢是伊设计，不管是历史的，甚至是政治艺术的，伊拢有材料。我就想讲，阮每一款游戏拢希望讲伊行的所在会当甲即个基地会当结合起来，所以故事嘛为遮出发。较到设计甲开发的林志玉，是甲每一个用心所想出的故事变做真正游戏。伊也甲在地文书工作者合作导览，虽然甲即马完全无共款的信义区原始风貌找倒来，这种合作模式也已经过3档啊。做这个代志，不管是导览嘛，是做研究，毋是为着成就感。咱甲自主讲，咱家己要了解，会使搁较知影本来5分埔是安怎，伊是安怎行到今仔日，互人知影伊是一个卖衫的所在。聚乐帮希望培养更加侪创意公民，虽然路还阁真长，这3年也失败过真侪遍，不过因是愈挫愈勇，才法度行到今仔日。梦也未完成，不过正向着心中的理想，一步一步向前。记者综合报道。做伙来看今仔日详细天气资料。北部地区上低25度，上悬35度。中部地区上低25度，上悬34度；南部地区上低24度，上悬33度；东部地区上低24度，上悬32度；华北地区上低27度，上悬33度。感谢观众朋友收看今仔公视台语台早起新闻，我是陈淑君，明仔载同一时间咱再会。